周一生态圆桌会是微信公众号篮球生态的新栏目。主要内容是对一周以来的一些热点问题进行评述。之所以叫生态圆桌会，是因为我们不仅仅希望作为公众号作者的自己可以进行篮球评论，更希望作为球迷的你们可以来发表自己的看法，夸夸其谈也好，畅所欲言也好，抖机灵天亮评也好，让更多的人参与到篮球评论里来，大家一起来维护篮球生态，这才是我们的初衷。本期圆桌会是周一生态圆桌会的第一期，我们邀请了一些朋友参加，他们中间有长期写篮球的，也有长期看篮球的，希望用这样一种不一样的方式表现，能给大家带来不一样的球评感受。当然，篮球是圆的，每个问题在每个人心中都会有不同的答案，不一定谁是正确的，也不一定谁说的一定不正确，用更多的视角看篮球一定会特别有意思。如果看完了这期周一生态圆桌会，你也产生了他们能说球，我为什么不能试试的想法，那么请私信我，期待每一个想来和全世界谈谈篮球的你。 Question 一：休赛季到目前为止已经结束，你认为的最佳引援韩球队是愿意到期合同球员是哪一个？@周亮，广州在校大学生，公众号篮球镇。我心目中的最佳引援是勇士签下考辛斯，用一份超低金额的合同签下考辛斯，哪怕他只能打半个赛季，那怕他只恢复到70%，这都会是一笔超值的合同。在四年三冠后迎来第五位全明星首发，对于勇士和勇士球迷来说，却又是一个美好的夏天。 at 木南说球，公众号木南说球，虎扑 ID 木木点南南，我是猛龙。伦纳德加格林交易评分9分，多伦多一向不被巨星青睐，历史上最大牌巨星卡特和德罗赞也都是自己选来的，之前通过交易获得的最大牌是洛瑞，但众所周知洛瑞来猛龙之前还不算巨星。猛龙保持了东部第一的原阵容，当家球星从德罗赞换成伦纳德，伦纳德比起德罗赞攻防两端皆胜制，尤其防守是质变，再加上格林，猛龙能组成联盟最恐怖的无限换防铁桶阵。猛龙上赛季攻防效率均名列前茅，致面上看更进一步不是难事。at 句号老阿姨女次逆间女战逆马刺总冠军，我认为最佳引援是马刺队的德罗赞和博尔特尔。最佳引援的评判不能将球员的集战力高低作为唯一标准，结合更衣室发展潜力化学反应这些综合起来的因素才相对合理。从更衣室角度看，马刺失去了伦纳德这个曾被波波认为是 GDP 组合或者是对魂蒂姆邓肯接班人的球队核心，可长达数月的闹剧致使小卡与马刺之间的裂痕无法缝合。反观德罗赞在猛龙的表现，他一定可以轻松融入无私以身作则团队篮球至上的马刺文化。在德罗赞过去的时光里，他遭遇了抑郁症和天敌詹姆斯，再用猛龙管理层的深深打击，这一切都有可能让德罗赞变得完全不同。正如他说的那样，早已把对阵猛龙的比赛日刻在心里。虽然铁赞的防守和小卡没有可比性，再有波波掌控的速来攻防严谨的马刺，一切可能会和在猛龙不同。虽然实质的化学反应那在实战中来检验，但波波所擅长的就是引导低调且具备一定天赋的球员扬长避短，让球员们无私地为了团队而互相影响。我非常期待他们新赛季的化学反应，最后期待新赛季开始后全新的银黑军团会用事实回应有多人，我们拒绝摆烂。 Go Spurs Go at 寂寞者黑，我不需要个姓签名，如果只挑选一笔交易的话，我会选择猛龙得到伦纳德和格林。猛龙在只付出了德罗赞和博尔特尔的情况下就得到了莱昂纳德和丹尼格林，虽然上赛季莱昂纳德因伤只打了9场比赛，但参考16-17赛季莱昂纳德是联盟前5的第一档次球星，
德罗萨在上赛季进攻端取得进步的情况下，综合攻防两端依然和莱昂纳德有档次差距。同时，丹尼格林、欧吉阿卢诺比、西亚卡姆、莱昂纳德将组成联盟最恐怖的侧翼防守群。比赛来到最后五分钟，也可能排出洛瑞、丹尼格林、欧吉阿卢诺比、西亚卡姆、莱昂纳德进攻不差、防守顶级的终极阵容。考虑到猛龙的新一任主教练问题和莱昂纳德的伤病恢复情况，猛龙的运作依然值 8.5 分。可能大家会问，为什么不选择道德了詹姆斯的湖人？我简单说一下自己的看法。首先，大论某笔签约或者交易，詹姆斯签约湖人无疑是最夏天最成功的运作，没留下兰德尔也在预料之中。但是随后的操作颇让人捉摸不透，先后签约了麦基、隆多、兰斯、史蒂芬森和比斯利四大空间黑洞。我想看了上赛季西决之后都应该知道空间对一个球队的重要性。湖人完全可以在自由市场追求艾灵顿、塞斯库里的高性价比球员。不过好在这些人都是短合同，不影响2019年的湖人大季最佳运作候选球队篮网、湖人、勇士、掘金。 @VH 多年湖迷，我心目中的最佳引援当然是湖人四年合同签下詹姆斯了。对于这支尴尬的破掉湖人队史连续不进季后赛纪录的湖人，利用自己身处大城市优势签下詹姆斯是终结这一尴尬纪录的最好机会。无论如何，能签下詹姆斯这个级别的自由球员都会是最佳引援，这太让我兴奋了。更别说现在的詹姆斯商业价值仍然是第一，这次引援场上场下都是完美。艾特丽丽老球痞，啥篮球比赛都有看，我认为是窝火续约三套，评分九分，稳定住最强后场，而且难得的莫雷人情味体现，合同不算溢价，结合后期操作得分到达九分，即使少了铁闸和必失。三炮的好胜心和顶级防守也还在继续，剩下的就是情怀了。良好更衣室氛围更适合窝火团结前进。Question 二，杰米巴特勒有可能去哪里？@周亮广州在校大学生公众号篮球镇快船、热火、尼克斯、篮网这些队伍都有谈判的理由和筹码，去到上述的几支球队都是合理的结果，但不会是火箭。At 木南说球公众号木南说球，虎扑 ID 木木点楠楠。假如火箭真用戈登加塔克换来巴特勒，那真是愚蠢的选择，这两位火箭缺一不可，只失去一人都未必赚，还存在磨合问题。我认为巴特勒最终可能会去一支需要巨星的弱队，热火的资源理论上很合适，但森林狼要是狮子大开口的话，很可能吓跑所有下家，最终不得已而做下策，任何结果都有可能。At 句号老阿姨，女次密兼女詹密，马刺总冠军，按照舆论导向来看，可能是去火箭大概率。但我真没有研究过，我还蛮希望圆脸灯留在火箭的。At 寂寞者黑，我不需要个姓签名。对于巴特勒的去向，我真的不知道。不过对于盛传交易这火箭，我倒是听说了一些奇怪的声音，如埃里克戈登换巴特勒火箭亏了。首先这两个球员存在档次上的差距，前段时间体育画报和 ESPN 给出的球员排名，巴特勒分别是第10和第14，如果跨越档次去考虑兼容性，纯属无稽之谈。考虑兼容性的前提起码是球员档次差距不大，还是等到交易完再写吧。At VH 多年湖迷，从目前的留言来看，之前的热门目的地篮网、热火相继退出，而火箭成了最接近交易成功的球队。毕竟对于森林狼来说，交易到潜在的季后赛竞争者是下策。火箭虽然同处西区，但是实力本就高出一筹，并不是季后赛名额的直接竞争者，相对来说也可接受。艾特丽丽老球痞，啥篮球比赛都有看，小 JB 感觉更适合破船。大市场阔气老板马上要更换的球馆都在预示着一位明星前来镇场，
仅仅是 AJ Brand 旗下球员，市场号召力只能说一般的 JB 也非常需要快船这样的洛杉矶球队曝光率。至于战绩，管他呢，巴特勒更多的球权可以拿出更好的数据，也就意味着符合他的顶配合同。 Question 三，詹姆斯加盟湖人是当下 NBA 的大地震性事件，你认为新赛季湖人的战绩将会是如何？ At 周亮广州在校大学生公众号篮球镇，年姆斯的球队已经连续六年常规赛胜场达到50场以上。说实话，我很难想象詹姆斯的球队会像 ESPN 的预测那样排在西部第六。这一点上我比很多人要乐观一些。虽然湖人队除了詹姆斯外没有其他大牌明星，但考虑到詹姆斯上赛季仍然保持着极佳的状态，加上球队又有多位老将加盟坐镇，年轻人的成长也能有更成熟的环境。在我看来，新老结合的湖人在詹姆斯的带领下会有不错的化学反应，看好湖人在新赛季可以达到50胜。 at 木兰说球公众号木兰说球，虎扑 ID 木木点楠楠。湖人目标不在詹姆斯到来的第一个赛季，这一点无论詹姆斯本人还是湖人管理层都交代得很清楚。他们这套阵容乍一看很畸形，和詹姆斯习惯的搭配完全相反，缺射程，缺空间，还有不少习惯持球打法的单打手。虽然进入季后赛不成问题，但仍然需要漫长的磨合期。我还是相信詹姆斯的带队能力，湖人的青年才群们天赋满满，45-48胜50胜困难不小。at 句号老阿姨女次逆间女战逆马刺总冠军，湖人新赛季战绩，有了老詹的湖人，加上湖人原有的防守功底，新赛季还是以磨合和成长为主。但是老詹的底线是绝不允许自己所在球队出现较差战绩，所以大胆预测季后赛第二轮季后赛保底。 at 近墨者黑，我不需要个性签名。早在8月份，佩尔顿就对湖人的新赛季战绩做出过预测，西部第九。经过媒体报道后，这个观点引起球迷大骂，引入詹姆斯的湖人只是西部第九的水平。要知道这个预测仅仅是佩尔顿根据自己的数据库做的预测，与真实正负值转每分钟主要相关。除了詹姆斯之外，隆多、比斯利、史蒂芬森转每分钟都不好。紧接着吧，月中旬 ESPN 专家组对新赛季球队战绩做了预测，湖人46胜36负，西部第六，我倾向这个战绩预测。当然很多人还是觉得低了，其中讨论詹姆斯打法的大都有这两个。詹姆斯到了职业生涯后期多转低位，首先低位进攻也并不是不需要空间支持，况且低位背身可能是对手最容易上包夹的进攻发起方式。再者，低位进攻最后大部分还是以中距离跳投结束，在詹姆斯的进攻方格中，吹毛求疵的说中距离算比较低效的进攻方式，如果再增加频率维持效率存疑。二，詹姆斯转无球打法。第一，詹姆斯大量转无球，那谁的持球攻效率能强过詹姆斯？第二，无球不外乎空切、手递手、无球掩护、定点、挡拆击球这几种方式。空切在詹姆斯的极佳体型的支持下效率没问题，但空切是有产量上限的，高频率手递手、无球掩护是克莱汤普森、雷迪科的看家本领，手递手和无球掩护都是比定点更高级的无球方式，对出手速度、稳定性要求很高，无球掩护对跑动能力和跑动技术要求也更高，这并不是詹姆斯所擅长的。当然这不是对联盟第一人提出批评，就事论事而已。而定点和挡拆击球则更依赖持球人改变阵型的能力和空间支持，所以无论是什么打法都离不开空间的支持。新赛季鲁克沃顿在轮换上可能要费尽心思，想想上赛季西决勇士在火箭的防守下，伊戈达拉、追梦格林、鲁尼等空间黑洞暴露无遗，只能才通过与射手进行不断的掩护来改善空间。综上，
詹姆斯的打法改变可能不会有外界传闻的那么大，而球队阵容上的评价综合来看，我预测湖人战绩46胜36负，西部第六。 At VH 多年湖迷，我认为这支湖人肯定会有战绩上的提升，但是不会一下子升到顶级水准。一是詹姆斯今年不怎么追求常规赛战绩，毕竟年岁渐长，要给季后赛留力，而且湖人的计划显然是要等明年的签巨星才会开启争冠窗口，今年应当以考察队内球员为主。二是球队阵容有明显短板，内线缺少黑夫印，外线也缺少高效射手，今年的风格应该和去年类似，防守策略以换防为主，进攻上提高节奏，多打转换。相对利好的就是詹姆斯的加入，加上球队原本的班底库兹马、英格拉姆，甚至包括波普等等都足够年轻，显然处在上升期，这两点会让湖人相对上赛季有大的提高。我给一个比各路媒体乐观的预测吧，50胜。 At her lily 老球皮，啥篮球比赛都有看，我一直不喜欢湖人，哈哈哈哈哈。老詹也不是特别感冒，预计湖人新赛季最多西部第九，无缘季后赛。老詹是强弹估计，还是带不动这些小伙子，龙指导没有合适的战术，估计也不太能发挥，队里都是需要球权的人，很难打顺。